观点投书，蓝白合，谁当推手？什么成阻力？蓝白合才能下架这七年来一党独大弊端不断的民进党，成为目前在野的主流声音。蓝白合的问题，除了谁当正谁当副，怎么合作避免小党泡沫化，创造共赢，成为短时间要面对的课题。就在蓝白持续堆叠善意的过程，媒体传出10月15日蓝白将与凯道办造势活动，并邀请总统候选人侯友宜、柯文哲与郭台铭同台，营造在野团结合作的能量。媒体惯于八卦看戏，但选民可要冷静擦亮眼，哪位政客用意识形态，哪位政治家可以真正苦民所苦？选贤与能才是百姓之福的道路。柯民调领先，侯凭什么当政？蓝白合常常听到一个问题，就是谁当总统谁当副总统的问题。柯民调领先，侯凭什么当政？民众党抱怨国民党对于合作坚持当政的问题，民众党对国民党的高姿态还以颜色，主张合作应看第三方民调，若输的一方退选。不过除了赵少康、沈富雄都认为蓝白合不能只看民调，郭正亮点出时间对于柯文哲民调不利的原因，就是因为国民党组织强，只要县市长有压力办造势场下，侯友宜的民调随之上升。再者，目前美国总统拜登在选举压力下，为了在部分议题能与中国大陆主席习近平合作，美国白宫内部对台湾2024的风向偏向侯友宜，导致侯友宜访美之行的意外成功。虽然侯友宜一直被吐槽民调老三，但若柯若为了当政不与侯合作，成为不实际的坚持。柯优泡沫化，诸侯应释出善意。不过话说回来，柯文哲如果不当政，却有民众党泡沫化的疑虑。郭正亮认为，蓝白合还是需要有权的人来谈，国民党主席朱立伦与候选人侯友宜应该主动释出善意，在合作下可以给民众党的利多是什么？国民党身为一个百年大党，候选人的民调却落后于一个四年的政党，除了两岸情势与历史轨迹的时空环境，国民党内部也存在改革的问题。国民党在国父孙中山先生自1919年命名后，如何找回党魂与成立初衷是刻不容缓的问题。笔者相信，无论国民党、民众党、任何政党与团队，都有优质的有志之士。如果蓝白可以讨论一个共同培养人才的机制，或许是联合内阁，或许不会一蹴可及，但如果可以秉着选贤与能的初衷，就可以如沈富雄说的互为鲶鱼效应，也必会有好的开始。媒体喜热闹，为台湾兴衰冷静擦亮眼。就在蓝白持续堆叠善意的过程，有媒体指出，传韩粉组政党欲拱韩国瑜当在野的统姑，欲在这个月15日与凯道办造势活动。另有媒体指出，这场活动疑似妙天禅师主导，把侯友宜、柯文哲与鸿海集团创办人郭台铭候选人都邀请到场。就在媒体惯性八卦看戏的消息中，有人对蓝白合感到乐观，有人看衰。2024这场多党不过半的中华民国总统选举，所面对的不只是这七年多来一党独大，总统有权无责，两岸急剧对立，能源评级困境等诸多问题。哪位政客用意识形态？哪位政治家可以真正苦民所苦？才是百姓要冷静下来擦亮眼睛看的。人生只有短短百年，政治人物若自诩成为政治家，就应放下对两岸政体上、政党利益上的主客对立与立场偏见，创造共赢的政治环境，才能保住台湾这块土地上的美好文化与民主价值。您说不是吗？感谢您收看 MonTV 新闻频道，记得点赞、分享和关注，每天更新最新消息。在评论部分，让我知道你的想法。